哈喽小宝贝们，我是你们碎嘴子阿丫。喜欢看韩剧的小伙伴都会知道他。他出生于韩国一个富裕家庭，从小就能歌善舞，学习钢琴，毕业于东国大学。他曾搭档迈克、张馨予、徐海娇、彭等人出演电视剧《重生之名流》巨星，在剧中饰演享誉国际的影后林轩一角，深受网友的喜爱和追捧。他就是韩彩英，曾出演这波韩剧《豪杰春香》，在剧中饰演陈春香一角，人气飙升。凭着精湛的演技、姣好的面容，被网友们评为韩国第一美女。如今韩彩英却笑容僵硬，化妆风格也大转变，让人认不出。但她身材性感，穿搭时尚，很有带味。韩彩英原本长得就很清纯，但是烟熏妆真的很不适合她，有种十八线小演员的感觉。这是开眼角了吗？韩彩英棕色的头发披洒在肩膀上，面带甜美的微笑，身穿淡粉色的连衣裙，大秀性感的美腿，搭配脚上的杏色高跟鞋，最大程度上凸显腿长。韩彩英棕色的长直发披洒在肩膀上，面带甜美的微笑，耳朵上戴银色的长款耳环，身穿灰色的一字领连衣裙，搭配手上的银色手表，女人魅力十足。